经修真世界第358回，左墨听的是目瞪口呆呀。天环他当然知道是什么了，修者的世界也被称为四境天，昆仑、悬空、天环、西玄四境，这四个名字呀，也代表了四个最大的门派，剑修昆仑，禅修悬空寺，佛修天环，散修西玄盟。所以说听到深长老自称是天环之人呐，另外两个人呢，气势顿时大消，退意萌生。四大门派是整个修者世界最强大的四个门派，是绝对不能招惹的庞然大物。别看两个人已经步入元婴，在云海界称得上是数一数二，但是在天环面前呢，就像蚂蚁一般渺小啊。不过他们心中虽然有所顾忌，但是却没有离开。对方究竟是不是天环的人还需要证实，他们也不会如此轻易的相信。黎树呢冷哼了一声，手掌一张，一个由奇特符文构成的光环漂浮在掌中。你们应该认识这个吧，虽然面前的是元婴期修者，但是黎树没有半点的客气，他的心中啊也非常的恼怒。这次任务状况频发呀，他早就憋了一肚子火了。掌门这次特意叮嘱过他，轻易的不要暴露身份，没想到最终呢还是暴露了身份。两个人看到光环的时候脸色大变，光环在黎树的掌中啊是缓缓的转动，一个个符文如同锁链般相连，构成了一个光环，这便是名震四境天的天环呐。每一名天环的内门弟子都会有一枚啊属于他们自己的天环，天环不仅是他们的身份象征，也是他们呢对于符阵的理解。天环是天环独到的心法，外人绝对没有办法是假冒的。就在黎树以为两人呢立即会退缩的时候，没有想到隔海却不阴不阳的说道：哼，没有想到，没想到能见到天环门人，老夫也算是三生有幸了。不过这云海界天高皇帝远，轮不到你们天环境来管吧。竹杖老人闻言心中巨大笑，没错，天环又怎么了，天环再大也没到了一手遮天的地步吧。他们拿到秘宝，找个隐蔽的地方闭关苦修，天环又岂能找到他们呢？深长老脸色微变，他下意识的反应是，难道他们知道那件宝贝吗？黎树啊也是暗呼糟糕，他也没有想到天环的名头竟然镇不住对方，这在他身上还是第一次。哪怕和宁毅他们交往，只要是稍稍的表露身份，他们哪个不是上赶着巴结呀？便是宁毅那种心高气傲之辈也不能免俗。还没有等他想好了办法，又有人赶来了。来者曹北，这位名震云海界的高手见到众人的阵势，立即心中明了。他恭敬地朝隔海和竹杖老人行礼，见过阁老，见过竹老。小曹北也来了呀，隔海笑眯眯地说。竹杖老人呢含笑和曹北打了个招呼。这云海界并不大，能够称为高手的就这么几个，而隔海和竹杖老人呢是云海界仅有的几位元婴期修者，声望和地位
自然是极高的。曹伟二话不说，站在了两人这一方。很快的，赶来的修者越来越多，能够进入神殿的都是云海界最顶尖的高手，他们没一个傻瓜呀。一看这个局面，顿时明白了几分，一时之间打招呼寒暄之声好不热闹。申长老、黎树他们却是脸色铁青，越来越多的人加入到了隔海竹杖老人那一方，情况对于他们来说越来越不利。申长老已经有些后悔为什么没有多带一些人来，若是再来一位元婴，他就敢直接动手。这些小门派的元婴一对一他还没放在眼中，现在对方人数越来越多，胆气只会越壮。渐渐的，形势逐渐的发生了变化，场内呢演化为了三方阵营，申长老这一方，和海竹杖老人这一方，还有一些来历不明的修者也散落各处。隔海竹杖老人这一方的实力最为的雄厚，他们呢都是云海界本土的修士，彼此大多认识，又有隔海竹杖老人两名元婴在前，最为抱团。三方对峙，而左墨呢被他们围在了正中央，可以说是插翅难飞呀。左墨见眼前的情况颇感有趣，心中的紧张呢反而消去了大半。申长老这个时候说道：云海界果然好地方呢，各位也是豪气冲天，不过老夫今天把话丢在这儿，谁今天与我天环为敌，这笔账咱们总得好好算一算。啊，天环！人群一阵骚动，许多人呐流露出了几分惧意，尤其是那些有门有派的，顿时脸上的神情呢都犹豫了起来。他们是跑得了和尚跑不了庙啊，和天环这样的庞然大物交恶，只会给门派带来灭顶之灾呀。可有屏障？人群中忽然响起了一个声音。黎树冷着脸再次亮了亮自己的天环，一名修者退出了队伍，向众人一抱拳：在下有家有口的，就不掺和这件事了，得罪了，告辞。说完头也不回的离开了。有了他做榜样啊，立即有人接二连三的离开。这些人呢都是有门派或者是有家世之人，不想因为寻宝而给门派家业惹来灾难呢。原本实力雄厚的隔海一伙顿时人数锐减，只余下三分之一不到，天环的名头足以吓退绝大多数人，但是剩下的都是一群亡命之徒，他们不仅没有丝毫的畏惧，反而流露了炽热亢奋的战意。左墨饶有兴趣地看着这一幕，这样的大戏平时可是看不到的。嗯，他心中猛地一跳，身体不由自主地绷紧了，一股微不可察的波动如同一闪而逝的心跳从神殿深处传来，是祭坛的方向。左墨精神一振啊，按耐住了心中的狂喜，精神高度集中，如同啊趴在雪地里边的猎人耐心的守候。大约过了时期，又是一股波动从他心中划过，是祭坛。左墨的心脏不由自主的砰砰的跳动着，幸亏啊他脸上戴着青铜面具，没有人察觉到他的变化。他强自令自己镇定下来，小心的抬起头瞟了一眼围在他周围的众人，然后飞快的收回了目光。没有人注意到这股波动，左墨想到自己得到了神殿的承认，莫非是因为这个自己才能够察觉这一丝波动？那么这一丝波动是什么意思？难道说祭坛发生了什么变化吗？对战机极其敏锐的左墨立即意识到，这也许是自己唯一的机会。
任何变化对已经陷入必死之局的他来说都是有益的。必死之局突然出现了一丝生机，祖墨感觉到自己的心呐，几乎跳到了嗓子眼儿。但是祖墨此时展现出了远超常人的心理素质，他迅速地沉下心来，感受着那股稍纵即逝的波动。冷静，一定要冷静。又过了时息，他再次等到了那股波动，他体内的神力忽然自动的缓缓的流动。莫非？祖墨心中一动，并不阻止，而是顺应祭坛传来的那缕波动，随着的神力啊缓缓的流转。神力的流转很缓慢，祖墨心无旁骛，仔细的记下了神力流转的路线。他就像是木偶一般的一动不动。坛内的对峙此时也被突如其来的攻击打乱了，不知道是谁突然暗示冷箭呢，就像是往一个火药桶里边丢了一粒火星，原本就剑拔弩张的几方立即毫不犹豫的同时动手，场内瞬间陷入到了极其混乱的局面。但是担心引来神殿的崩塌，三名元婴出手都相当的克制，而黎树、曹北等人呢，则是没有半点的后顾之忧，全力动手。早就憋了一肚子火的黎树一出手啊，便是大杀招，掌中是天环旋转，众人脚下骤然显现了明亮的符文。原来呀，他趁着刚才亮出天环的时候，已经悄无声息地布下了符阵。他这一手啊，漂亮至极，是天环有名的杀招，名为天环魅影。就连元婴期的隔海竹杖老人都没有察觉，可见这一招的厉害啊。畅听网每日内容持续更新，炒股声音尽在畅听网，3w.听85.com。符文的耀眼光芒充斥着众人的视野，两名云海界修者只来得及发出了一声惨叫，便被光芒的瞬间肢解成了数节。隔海大怒啊，娃娃好狠的心肠，一枚黑白太极径直的朝黎树轰去。申无害冷然说道，米粒之柱也敢成光华，扬手一道光芒啊，挡住了黑白太极。火光之中因可见符文流转，这团火焰就像活物一般的猛地朝四周暴涨，如同一张血盆大口，一口把黑白太极吞了下去。而竹杖老人手中的竹杖突然从清脆变化如墨一般的漆黑，没有一丝光华，偏偏竹杖顶端的竹叶却是灰白如死，诡异无比啊。申无汉脸色一变，尖声地说道，尸海竹，你竟然敢练尸海竹。听到尸海竹三个字，周围几名修者的脸色都是不由一变。竹杖老人黑然一笑，手中尸海竹一挥，一团黑气扑向了申无汉，黑气翻腾不休，里面隐隐可见一张模糊扭曲的人脸，是翻腾不休啊，让人不由得心生寒意。申无害不敢怠慢呢，扬手一记火光，火光和黑气相撞，顿时泯灭。申无害的脸色凝重了起来，他没有想到对方手中竟然有石海竹这样的奇物，顿时有些吃亏了。竹杖老人也不敢大意啊，不过他倒没有感到意外，天环出来的人又怎么会简单呢？可是无论众人拼得再怎么火爆，正中央的左墨反而犹如风暴中的风眼啊，是安静异常。三名元婴把所有的针对左墨的攻击屏蔽，他们都知道这场战斗的关键就是他们三个人之间的战斗。形如木偶一动不动的左墨也没有任何可疑的地方引起他们的注意，没有人注意到低头的面具上那双眼睛此时正闪耀着异样的光芒。
场面混乱至极啊。竹杖老人手中的石海竹堪称一件奇宝，每次挥舞的一团团黑气之中，浓郁的死气中有无数挣扎的冤魂呐、啊。传言石海竹只会生长在尸身如海的吉凶之地，充裕的死气成为了他生长的养料。申无害万万没有想到，在云海界这样一个小地方，竟然能够见到这么厉害的法宝。他一手堪称出神入化的符火，面对这根小小的尸海竹，居然没有多少好办法。相比之下，隔海虽然说修为啊比竹杖老人呢更胜一筹，但是在申无害的眼中，威胁却要小得多。黎树的实力不错，身为内门弟子的他，虽然只不过金丹期的修为，但是各种秘法层出不穷啊，小小的天环变化无穷。而一旁的吕震则相形见绌许多呀，他的灵力要比黎树更深厚一些，但是无论是施展的法诀还是法宝，都远远的不如黎树。不过即使如此啊，他的实力呢，在这一群云海界金丹之中依然是鹤立鸡群，稳稳的对上三名高手。这便是大门派和小门派的差距。大门派啊，随便一位弟子放出去，往往呢都是能够和小门派的掌门相媲美的。这便是那些啊大门派经过千年而积累下来的底蕴，他们有着丰富的资源，有着高深的法诀，有着实力惊人的师傅，这令他们的起点呢，从一开始便远远的超过了普通的修者。真正打起来，黎树反而冷静了下来，战斗没有他想象的那么艰难。除了石海竹带来的意外，其他修者的水平呢，并没有让他感到压力，比起门派内部的比斗都有所不如。他心中呢，不由升起了一丝自豪，这令他感到啊更加的放松。他的水平也发挥的是淋漓尽致，手中的天环变幻不定，各种各样的阵法就如同走马灯似的流转不休。那些被他压制的修者脸上的布满了惊骇，黎树的实力大大出乎了他们的意料，整整七名金丹修者被他牢牢的钳制。变幻不定的阵法就像牵着墨耳的无形的丝线呢，令他们疲于应付。黎树闲神静气，看不出半点的紧张，他始终注意着整个局势的发展。石海竹虽然厉害，但是他并不担心能够在门中担任长老的又岂会只有这点实力呢？再说了，论起法宝，有几个门派能和天环相提并论呢？他的注意力呢，大部分都放在了那些来历不明的修者的身上。在他看来，这伙人才是真正的不稳定因素，他们有可能带来的变数最大。不过让他稍感心安的是，这群人呢是各自为战，看来要加把劲儿啊，早点把云海界这群家伙收拾了才好。黎树眼中杀气一闪而逝，手中不知道什么时候多了件铜铃的。这个铜铃啊，看上去十分的普通，梨木柄黄铜铃身，铃身布满了复杂的红色的符文，纵横交错，如同血管密布，颇为的恐怖啊。这件血纹铃是他师父赐下来的法宝啊，看似平常的梨木柄采自一株千年苦梨，那铃身呢，则是用13种罕见的藤金炼制而成，炼成之时萦绕山岭整整三日方结呀。梨树一见视为珍宝，除了每日啊炼化不断，战斗当中极少使用。其他的师兄弟虽然说知道他必有附身的法宝，但是见过的人呢是少之又少了。此时他意欲速战速决，所以呢才祭出了此宝。
然而就在此时啊，黎树的心头警照呼声，一点光芒陡然在他眼皮子前炸开了，强烈至极的危险感呢，让黎树浑身汗毛根根直立。他已经感觉到了危险来到眼前了。欲知后事如何，欢迎各位继续关注收听《修真世界》第359回